今仔日咱的題目都好是放落家己，領受上帝祝福。Surrender yourself to receive God's blessing。咱的主要咱的經文是佇馬太福音5章第3節吼，有負心的人有福咯，因為天國是因的。Blessed are the poor in spirit, for theirs is the kingdom of heaven。咱若講到福氣咱大人也愛福氣，敢是咱若講到福氣，咱的中國的傳統有5款的福氣啦。因為咱逐擺有人咧祝福咱，佫會說5福臨門，你捌聽着無？5個福氣臨到咱的厝內啦。但是這個5個福氣是啥物呢？5個福氣就是長歲數富貴有自知影有健康，有心中的平安康寧，有好德，好的道德，佫做一個好人。了善終就是有好的結束。佇這個5福臨門這個傳統佫，咱知影長歲數，咱大人愛無人愛，大人愛活較長就是咯我會記得因擺咱咧讀冊的時陣有一個中國的皇帝是秦始皇也出名敢是？伊創了咱的中國的啥物萬里長城The Great Wall伊這個皇帝創了萬里長城了後伊佫找幾千個人去海的去山的，伊要找一個長生不老的藥就是長歲數則永遠袂老的藥，伊要去叫人去找迄個仙丹。因為這個皇帝伊有權伊有勢，伊也有錢，但是可惜伊會老所以伊愛找一款的藥永遠袂老的，不然永遠繼續做王。但是你有找着無？咱知影講過到落尾伊嘛是死因為伊無找着迄款啥物永遠袂老的藥所以但是咱大人愛長歲數第二，咱愛富貴，富貴是啥物自在咱細漢爸母就甲咱講，咱着讀冊，咱着注意着去好好讀冊，將來有成就有法通貢獻社會，甚至趁錢通抾錢了，咱佫有法通啥物建立咱的家業了富貴當然也有成就咯，有地位咯，大人嘛愛第三項健康咱愛健康，所以咱常常就食啥物補品特別咱這個夏季咯，咱愛食補，咱也着 exercise 咱就頭先恁大人 exercise 咱咧愛咱較健康的了咱愛咱的心靈也平安也重要因為咱 emotion 也重要中國也是注重好的品德啦伊講咱着做好人咱着有好的道德，咱着做好代志，咱着好的行為咱才有法通有福氣了伊說到落尾善終就是說咱着有好好的離開這個世界好的結束一生檢彩就是講要離開的時陣無啥物艱苦的代志，無啥物掛意咯，了行行順順佇咱的鼻頭安尼也紀念咱所以這款的5個福氣是非常的好個但是咱有收着無？若是咱有長歲數則無迄款的富貴，無迄款的財富，是一個悲哀可是也長歲數了。這逐項欠缺也是也艱苦了伊講有長歲數，則閣有錢財，但是無健康，心靈無平安，規日咧掛意是厝內也做問題，所以非常的痛苦恁。所以其實這個5個福氣應該就逐項個有啦，袂做咧一項哩啦所以也着長歲數，也着有自在，也着有健康，也着有心中的平安，也着有做好的代志，也着安尼好的結束咱來看
聖經啊，聖經有講安尼啊無？聖經的祝福是啥物啊？吼、上帝祝福咧，無一定是長迄手，無一定是富貴，但是頭一項上帝說啥物啊？伊靈命佇遐來祝福人，因為上帝甲咱同在啊，咱信主了後，咱繼續甲上帝建立關係，因為咱有了天頂的老爸啊。所以上帝就佇遐賜予咱心中的平安甲喜樂，了咱甲主的關係愈親切親密，咱就愈甘甜。所以這個也水啊，靈命的祝福，咱就隨來念捌上帝第二，伊說上帝祝福咱品格的祝福，品格是啥物啊？就是咱內面的成長咱的生命的改變。咱因擺無信主的時陣是啥物款？即陣信主了後，咱有改變無？咱的品格有進步無？迄款的品格就是活出基督的款式所以咱常常講，咱着 barefoot 咱着結鞋子結鞋子就有法通看到你是我的門徒咯所以這個品格也重要因為人若看到咱無好的見證，伊要信主無？在時無捌所以咱品格非常的重要，也是上帝的祝福。生活的祝福，生活有啥物祝福啊？就是咱日常的需要，咱日常的欠缺，咱常常着祈禱、親近主，咱求上帝賜予咱力量，佇遐來面對無相款的困難，是無相款的挑戰有陣啊，咱生理場咯，咱的家庭咯，咱的甲人的關係咯，是咱的逐日的啉食的需要咯，有陣啊，咱佇困難中間，咱祈禱上帝就賜予咱力量，扶持咱經過種的困難，甚至得勝第四項，上帝賜予咱永恆的祝福，這個永恆的祝福也寶貝，因為伊予咱有天國的身份，就是咱食做伊今日，上帝是咱的天頂的老爸，咱有法通進入到天國，是迄款的。上帝予咱的大大的祝福，甚至得到永遠生命的盼望。了個這款的祝福比咱佇地上得到的財富咯、地位咯、成就咯，閣較長久因為是永恆的價值。所以咱若講上帝的祝福有水無咱當然若無信主的人毋知影個若信主的人，咱就會曉珍惜咱來看聖經佇馬太福音5章3到第12節，即搭主耶穌會教訓講，伊去到山頂，了伊佇遐會教訓伊個門徒，伊講了登山寶訓8個福氣，這個也是福氣Beatitude Blessings即8款的蒙福的人生呢，是咱生命成長的過程啦。所以咱對開始認捌家己，了咱才慢慢發展到咱的行為的表現。所以這個8個福果也是代表8款的品格啦。所以我佇遮也簡單佇遮來分享咱個因為咱毋是要注重這個8個福，但是我只要注重頭一條人但是咱簡單來講，負心的人有福咯，因為天國是因的。就是這個是進入天國的頭一步負心開始，謙卑開始，咱就認捌咱家己人生的需要貧窮，咱才有法通閣愛認捌主，閣愛佇遐來活靠主。第二個福，愛黨的人有福咯，因為因的確得到安慰。愛黨是啥物啊？愛黨就是咱也憂傷為着咱家己的罪，為着世界的罪。為着世界的墜落羞憤來哀傷啦因為咱也常常為這樣的代志，為家己、為世界來祈禱上帝說伊要用聖靈佇遐安慰人咱看到國家甲國家的拍戰，咱看到人甲人的羞憤也儕人死去咯，無失去因的生命。也可憐但是種個代志卻袂避免的，
因为人就是心内充满了仇恨呃，就是伫遐伤害人无感觉艰苦心的所以咱就哀悼有温柔的人有福咯，因为因得较承受地土。温柔当然主爱咱做温顺的人讲就是咱无为着家己的血气是有家己的受气咯，甲人伫遐来相争咯，是爱去对付人咯。咱上帝说咱着温柔啦，温顺啦因为即款的人个上帝爱啦。伊要互咱得到上帝应允的产业啦，了，阁有第四项，其较无义的人有福咯，因为因的确得到帮助咱需要切伫遐较无啥物圣洁、较无公义的代志较无上帝的话，即款较无的人上帝就要供给互咱，就要互咱平安，互咱满足了怜恤人的人有福咯，因为因的确蒙怜恤所以咱知影讲咱怜恤人就是 mercy 所以咱着用慈爱对待人，有怜悯的人去帮助人，看到人的需要，看到人也可怜，咱有迄款的心慈悲的心，甲主耶稣同款了后咱着伫遐来帮助人也会得到上帝听的回报清心的人有福咯，因为因的确见着上帝。即款的人伊心内也纯洁呐，伊专一伫遐来找求上帝，专一伫遐来听上帝。所以伊说，即款专一的人呢，你会得到，你会看到上帝啦，因为上帝会显现互你，上帝会伫伊的灵内面甲你讲话，所以咱会经历到上帝的同在，甲伊的话语的帮助另外一个，互人和睦的人有福咯，因为因的确称做上帝的囝儿。你若看到人冤家，你欢喜无？是你看到人有问题，你爱做和睦的使者，你爱互因两个人的问题，你解决，你爱做 peacemaker 你爱帮助因除去因的成见。但是有人毋是讲看到小可问题，伊就加添一寡毋知啥物话咯互迄两个人搁较生气搁较对立所以咱毋通主要说说，咱着做和睦的人，因为恁是称做上帝的囝其实我是爱做和睦的人我无爱人冤家但是我逐摆着家己警醒我讲我爱互人和谐，我爱做 peacemaker。我家己就本身好势我若甲人冤家个我就无见证咯人就袂信任我，就袂找我来解决问题。所以咱毋通做 trouble maker，咱着做 peace maker。了后咱才有法通甲人的关系和谐，甲上帝关系和谐咱才有法通帮助人的关系伊讲即款的人是属地主的囝儿，因为伊讲你称做上帝的囝儿最后一个说为伊受逼迫的人有福咯，因为天国是因的为伊受逼迫，这个第八个福，咱就也艰苦做啦为伊为公义，为着上帝，为着福音你受人攻击，受逼迫但是减是咱无爱受苦所以咱搁要受逼迫这个伊讲上帝说，即款的人有福因为天国是因的。安尼咱着为着信仰甲公义的代志坚持到底，甚至拄着困难危险无退后咱来看着也侪宣教师因摆伫中国因互人掠去坐骹久，因受着偌侪苦难，但是因犹原坚持因的信仰是毋是？咱的信仰有法通互咱很坚强持守这个信心，到这个第八个福气呢所以头先咱对第一个福气到第八个福气咱做了几项咱有去做无？头一项负心的人有福咯，了就一直进步一直伫遐来进步咱的品格
你若看聖經第11節講，伊說咱若為主做工傳福音嘛，咱做見證互人罵，互人攻擊是有福誒。了第12節伊佫講，咱着應當歡喜快樂，因為天頂誒收視是大誒。原來上帝要收視咱福氣是天頂誒收視啊，所以上帝會講，毋是孤單佇地上爾，永恆，所以永遠有福氣。了，恁有注意到第1個福氣甲第8個福有啥物無同無？第1個福，負心誒人；第8個福，為伊受逼迫誒人。主耶穌佇遮咧教訓誒門徒說，因為天國是因誒。兩個福攏是同一句話啊，因為天國是因誒。但是其實遮有無同誒意思啦。頭一個福你若謙卑誒人你會得到天國誒救恩，因為這個是天國誒頭一步，你要踏入去誒，你要開始明白上帝，你要開始知影家己人生誒貧窮啊，所以你佇遐祈求，你就會得到天國誒救恩。但是佇到咱一直進步到第8個福誒時陣講，你為伊受逼迫，你得到天國啥物啊？天國誒收視甲榮耀。所以原來咱若為主受苦，毋免驚，因為咱咧榮耀主。若是為主毋是為你家己，為主受苦，你會得到主誒報答、收視甲榮耀。所以伊說這兩款誒人，天國是屬於因誒。因為上帝也誇讚這個天國，伊講咱若佇天國有份，非常的重要。所以毋茫講咱每一個兄弟姊妹咱佇天國內面將來得到大大的收視，並且佇咱地上的生活，咱有法定下榮耀上帝。今仔日我只要甲咱注意第1個福，負心的人有福咯。poor in the spirit，這個是謙卑的人啦，靈裡面貧窮的人啦。咱知影講這款的人天國屬於因的，就是講佇屬靈的方面，咱知影咱家己佇上帝面前是謙卑的，是卑微的。咱絕對毋通滿足毋通自誇咱就繼續學習佇遐來追求主。你知影聖經常常叫咱都滿足，逐項代志都滿足，但是只有說佇人生頂面咱毋通滿足啊。因為咱若開始滿足講咱也聽主，咱也敬畏主，咱的聖經也熟咯，我念了也濟萬大濟聖經節咯，我逐擺祈禱咯，我逐擺佫佇遐來奉獻咯，我逐擺再有幫助人。你若從對你人生頂面滿足就咱像法利賽人咯，就咱像是自意，家己感覺公義，安尼主耶穌無愛，所以咱就存一個謙卑的心繼續態度來接受真理，甚至有人比咱較有智慧會教咱就學習聽，了咱就常常evaluate，還是examine咱家己，審查咱家己，咱求主赦免咱因為咱在世有犯罪有有智無智的罪，大罪小罪，逐日攏有所以咱求主赦免，求主來改造咱，互咱有法食這上帝喜悅的基督徒。咱會記得講，一個人講伊若無負心謙卑佇遐來受教，咱就袂進步你若無要接受人的教導，咱袂進步。一個人若毋知影家己有需要咱就袂接受人的幫襯，對無？一個人伊若毋知影家己有伴比，要去找醫生無？咱大人嘛無愛找醫生，咱是逐擺當到喙齒疼咯，頭疼咯，身軀逐部分疼咯，咱才要去找醫生。所以咱若知影家己有病，咱就去找醫生。一個人若毋知影家己有犯罪，咱有毋對，咱有得罪人，還是咱
有創啥物無好勢，咱就袂曉，袂悔改啦，吼，咱就袂認罪，也袂去塗赦免。所以個咱想個有啥物人個伊喙焦，無要啉水啊，有啥人枵哦，袂去找食物啊，枵就是嘛要食，吼。所以有啥人靈性也差，你若知影咱的靈性也差，咱要去找求主無？咱要讀主的話無？但是偏偏也侪人知影伊靈性也差，卻無要去找求主，為什麼啊？是毋是咱有叛變啊？咱無看到家己的問題啊？所以講咱會記得咯，這個地杯個若無餅空內面的物件，咱無法通充滿。哦，咱像你找一個地杯來，你要愛杯咖啡，內面有物件，你嘛就倒塞，吼，倒塞，你才甲伊充滿咖啡，哦，你就有法啉咯。所以一個地杯就餅空，你才有法啉你愛佇的物件。相款個咱的心內，咱若充滿了遐濟物件，咱敢有法通摕上帝愛滿足咱的物件，有法通將上帝恩典、上帝福氣佇遐來填滿嘛？所以咱需要放落咱家己，吼，放落一切咱的問題。咱知影講一個人吼，就清楚知影家己的需要，吼，家己的問題，家己的軟弱，咱才有法通佇遐誠實悔改接受主，吼，求主來補足，吼。比如哦，我要甲恁講，比如最近哦，世界幾落個國家拍戰，敢是影響逐個所在，因為無石油咯，石油袂出來咯，所以菲律賓哦，無石油的所在啊，咱是靠別個國家的啊，所以即陣菲律賓講伊的石油哦，伊的柴油哦，減採一個月、兩個月就了咯，咱菲律賓就害咯。就是無人要互咱油咯，咱也買無着油咯。大個國家家己嘛是要欠用，敢是？安尼咱有艱苦心無？咱有掛意無？咱有驚講油若起價，電若起價，逐項物質若起價，哎呀，大生理會大影響咯。了遐濟人可憐待咯，無生活袂好勢咯。了，咱有逐日安尼也注意看新聞咯，去看種個談判啊，種個戰爭佇是結束啊。我有規日安尼看，了有心內個憂愁無？講感覺講世界末日要到咯。有感覺講我咱像哦，對聖經無遐明白啦。到底聖經咧講世界末日是佇時啊？是毋是即陣啊？吼，所以咱會感覺咱的信心也衰袂，是咱祈禱無夠熱喂，咱甲主的關係再有啊，有會明白上帝的旨意啊，敢若何種嘅代誌發生啊？但是哦，無論哦，有啥物代誌發生，影響無佇咱的控制啦，吼，所以咱猶原個哦，就是逐擺祈禱祈求，謙卑來到上帝面前，求上帝來赦免種個每一個國家領袖的即款的野心，吼，即款有陣毋對的行為，種個就是人的問題，吼。所以當然國家甲國家有遐濟問題，有陣咱袂完全明白，但是吼，咱只有法創的就是祈禱，吼，無法通創啥，也毋免很大掛意，因為實在咱知影主猶原佇遐控制。了，咱講一個比喻講，當咱哦面對試探 temptation 的時陣，面對道德的選擇的時陣，咱有感覺咱的力量無夠熱無？咱是無夠熱佇遐來反抗啊，敢若有陣應該着拒絕的代誌，咱卻去做，應該着認錯，講 sorry 咱對人着。咱閣無勇敢去講 sorry，要應該着求赦免，咱也毋愛，這個面子的問題，所以有陣咱選擇，應該着赦免人，但是咱選擇是咩？恨人，這個人創的代誌也毋對，我就是愛恨伊，我無愛赦免伊，無愛閣甲伊做朋友，
所以哦，有陣啊，個佇咱的生活方面哦，有遐濟生活的條件，還是試探啊，還是咱有會解無？吼，咱有學習佇遐來幫互主無？吼，上帝將天國的福分個哦，那賜互屬上帝的子民個，吼，伊是一位賜恩典的上帝。所以咱着謙卑甲主同行，咱才有法得着伊的疼，甲伊所赐的力量。有陣啊，毋是咱的力量，是上帝要互咱力量。所以咱若毋法通，無法通甲人講 sorry，咱無法通甲赦免人，咱着去祈禱啊，祈禱啊到一個點鐘有力量咯，主就互咱有法通做到。所以講哦，咱着互相鼓勵講哦，聖經。有法通佇遐濟款的人的身上學習着謙卑的功課，所以吼咱就是佇聖經內面來學習講吼，頭一位講吼，咱有對於摩西吼，摩西伊是一個偉人，伊是一個謙和的人，伊咱知影伊是一個領袖吼，伊帶領以色列人吼出埃及，伊常常為百姓祈禱。但是哦，種個百姓無聽喙啦，要趕緊哦去做金牛哦，要佇遐敬拜因，哦，無要等摩西落來，就去家己犯罪咯。但是這個摩西知影啊，伊知影上帝生氣哦，愛滅絕種個百姓的時陣講，摩西佇主面前祈禱，佫祈禱，你說主啊，我寧願將我家己的命吼，你對我的生命冊，甲伊除去了咱，別來我通。幫助種個百姓脫離因的罪，哦，所以伊寧願吼，就是安尼啊，伊無為家己爭辯個哦，伊雖然伊百姓創毋着吼，伊佫徛佇百姓的面前代求，願意犧牲家己，所以即款的領袖也難得吼，伊也是一個謙和的人。第二個聖經人物就是所羅門。伊是求智慧的王，吼！伊哦，也聽主個開始時陣，伊也是拄啊做王的時陣個，伊共上帝祈禱個，吼！伊講，我無求財富，我無求權力，較常哦做王是愛權啊，個愛財啊，吼，個愛榮耀。但是哦，伊只求智慧，伊愛治理因的百姓，所以哦，上帝也歡喜個。伊是一個求智慧的王，伊承認家己無夠野，吼，伊愛靠上帝智慧個哦，毋是要靠家己，伊愛服侍人做伊的目標，吼。第三位，咱來看大衛，伊是一個悔改的王，伊哦，甲拔示巴犯了嚴重的罪，當先知拿單講伊的毋對的時陣，個伊無為家己解釋，還是辯駁。伊哦，只是精神哦，佇遐悔改，伊知影伊家己毋對咯。伊寫了詩篇51篇，哦，了伊講主啊，我得罪了你，伊也謙卑來到上帝，求上帝潔淨。所以哦，伊承認家己毋對，伊向上帝痛悔，哦，伊無遮掩伊的罪，伊甚至哦，佇人的面前承認伊毋對，伊願意。互上帝佮重新佇遐來建立伊，恢復伊甲主的關係。所以吼，伊講主啊，求你做我清潔的心，互我佇內面有重新正直的靈。伊寫實吼悔改，一個王要佇人的面前，佇上帝面前悔改吼。了，咱閣來看一個施洗約翰佇新約的咯，施洗約翰，伊知影啊？伊敢是伊甘心退落來個，因為伊吼，伊是基督的先鋒啦。伊奉差遣個佇主耶穌未來以前，伊做伊的使者。但是伊知影主要來咯，伊說主必興旺，我的確衰微。所以伊知影家己袂配為主耶穌白話帶，我只不過是一個僕人爾。所以伊高舉主，伊將人帶到上帝面前，吼。
迄陣伊共遐濟人說咧，但是遐濟人去到主耶穌誒面前，講伊會問到會 complain 咯，伊講無，我只不過是伊誒使者，所以伊無求出名，無求權勢，伊清楚家己誒角色，以上帝旨意為優先，這個也是對咱遐大幫襯，有陣啊，人愛出名，愛權。甚至脫了上帝榮耀，袂記得伊是主嘅僕人，所以這個是咱學習嘅模樣，然後咱閣講煞落去，這個使徒保羅伊對驕傲到謙卑嘅轉變，干呐？因為伊是一個守律法嘅法利賽人啊，伊佇遐大逼基督徒啊，伊受說伊嘅為主大發熱心啊。後來伊才知影伊毋對啊，所以伊毋對誒時陣，伊拄着主誒時陣，伊願意放落伊家己誒身份，甲伊誒成就，伊順服上帝誒帶領。保羅說：我是眾聖徒中嚟洗誒，甚至我是罪人中誒罪魁，所以知影伊得失了主，得失了人，伊做了也做毋對誒代志。所以伊對一個遐驕傲誒人，遐高貴誒人，伊落尾變做遐謙卑，遐順服，伊對驕傲到悔改，伊對伊剛強到軟弱誒時陣，伊則經歷到上帝，靠家己變做靠上帝，對伊看重家己變做看家己遐微細，然後伊以感恩誒心，伊也來服侍主。所以咱毋望咱每一位也是相款有保羅誒態度，看着家己誒軟弱，看着家己再要就需要上帝，佇遐常常存感恩誒心，咱知影咱若愈有謙卑誒心咱會愈明白上帝啦。咱若愈無誇口咱家己咱會愈經歷着恩典啦，甚至學習着謙卑嘅功課最後一位，我相信咱知影是啥人咯，主耶穌，主耶穌伊嘅朋友是啥物？恁若有時間，恁會做去看《腓立比書》第2章第6到第8節，伊主要就是講，耶穌本正是一個上帝嘅形象，但是伊謙卑家己，成做人，甚至伊順服到死，伊閣死佇十字架頂。耶穌伊放落家己嘅尊榮，伊就是要服侍人，了伊要遵行上帝旨意，伊就是為人來捨命。所以耶穌本身就是一個完全嘅朋友，因為疼，伊謙卑遵行爸上帝嘅旨意，行一條苦嘅路，伊謙卑主動請求迷失嘅人，賜予咱救恩。伊謙卑放落家己身份來服侍門徒，甚至為因洗腳，互因知影，你做一個領袖，你就佇遐來謙卑來服侍人，謙卑去赦免人，人得罪了伊，人對伊偌歹，但是伊會願赦免因為伊知影伊嘅使命，伊完成了上帝嘅使命。所以講佇很濟聖徒中間很濟聖經裡面嘅人物，我只是講了幾個，但是最重要，咱都看到主耶穌伊嘅朋友。其實謙卑是一個一生就學習嘅功課你甲我一生就學習嘅，因為咱人也軟弱啦，咱閣也上看重家己，有陣咱愛人看重咱啦，所以咱有陣咱的自我也強人若想看講你一句話，你感覺人無看重咱就艱苦心，咱就自卑，咱就受氣。咱愛人學路恁，你去頭水唱歌，你落來你愛人講，你唱也水你講一道，還是你講一個見證了，你落來就說，我也祝福得到也大嘅 blessing， 所以咱攏總愛聽，但是人若說你講啥，我都袂明白哇，
咱心内也艰苦，但是即个姊妹也无连锁呢啊，安尼啊对付完啊安尼吼，所以咱常常就是自我也强，所以咱有阵啊吼，咱着注意哦，咱的侍奉是毋是变做一个表演啊？哦，有阵啊，咱爱人注意，爱人学咯，所以咱常常着注意咱的动机吼，咱侍奉的动机，咱着常常伫遐 adjust 哦，伫遐来审查调整哦。毋通诚做一个表现吼，无论咱做好无做好，咱只要对心内做出来，咱知影上帝有欣赏，OK 啦，吼，人有批评，有欣赏，有得着伫主诶手中，吼，咱就是做伫主内面，迄个动机着对。所以讲吼，负心谦卑诶人，毋是自卑，吼，伊是正确看家己，甲看别人。所以哦，伊将上帝摕伫头一位。所以头先咱读到的即款的人物个吼，因有啥物款的表现啊？我可以 summarize 个哦，伊知影一切，哦，拢是上帝恩典，无自夸，无归荣耀互家己，吼。因愿意寻求别人的帮衬，接受家己有限甲无够业，愿意去听，吼。咱若爱听的时阵，我是一个温顺啊，listening 吼，听别人讲话。有阵啊，咱听袂落去咯，咱也急无，你一直要讲话，一直讲话，一直插你去，插你去，无要听人讲话，这个也是一个自我表现啊。因为咱无吞论啊，咱感觉家己较高，所以吼，咱无爱听，咱爱别人听咱讲话，所以咱一直要表达啊。这个是毋知是你无，还是我无哦？OK。了第三，咱乐意哦，承认错误哦，接受教导，咱无找 excuse 哦。有阵啊，咱若创毋着代志，人若甲咱讲过哦，咱应该就说 OK，多谢你的提醒吼，多谢你remind我吼。咱免阁讲遐济 excuse 啦，啊，假使干那干啥干那，啊，我到假使 traffic，啊，我到假使我会惊，我会啥物，我会工人哦，咱掠做 excuse 哦。所以无要承认毋对。谦卑诶人是和平者，咱愿意顺服上帝带领，并且去服侍人。咱看重关系关系，上帝主耶稣也是看重咱甲上帝关系，咱甲人诶关系谦卑诶人非常会晓感恩咱若是会晓感恩，咱就会做做上帝欢喜诶代志，因为咱感觉一切拢是恩典，所以咱得到诶，咱会晓分出去，咱袂徛伫内面咱会晓分享，会晓感恩常常心内充满欢喜咱若袂晓感恩诶，常常欠缺，常常感觉无够，常常埋怨，常常甲人比较，就当无通感恩咯谦卑的领袖会尊重每一个人，伊欣赏别人的优点啦，伊袂轻看人所以恁若有一个谦卑的 boss，还是谦卑的牧师，谦卑的组长谦卑人伫你的头前先生咱也欢喜因为伊会 respect 咱伊会听咱的话，伊会欣赏咱的优点，伊也袂批评咱伊会应咱了伊所讲的话，咱就是会听所以咱会问讲你若谦卑的领袖是毋是无权可是咱也谦卑咱要走创代志其实咱有听到一个 term servant leadership 你是仆人，但是你也是 leader 所以谦卑的领袖袂讲无权嘛，伊真正的权是上帝赐予伊的啦，上帝予伊智慧，予伊有也好的品格，所以伊有公义的心，伊毋是出自骄傲的心，也做领袖是骄傲所以人无爱伊但是你若是有上帝智慧、甲品格、甲公义就无同咯。
所以谦卑的領袖會得到人的信任甲支持，哦，大家人會也聽你。了，即款的驕傲的領袖咧，互人反感，互人無愛服從，小激驕，哦，所以逐項都聽伊的喙，伊要控制兩種代志，咱也是也，哦，無愛服從種的領袖，哦。謙卑的領袖，伊會曉為忍，會曉合作，伊無需要逐項代志家己創，伊會曉delegate工作互別人，伊會曉講即個有才幹，哦，即個有本事，我相信伊，我互伊去創，所以有一個也好嘅團隊，哦 ，teamwork，哦，三甲去做工，個人做家己工作，哦，了伊會曉用資源 resources，所以佇即個信任的工作下骹咧，咱創佫較 efficient，佫較 effective，吼，佫較有效率。所以個人創家己工作，毋免一個人創了了，也就也輕鬆咯。了大家佫有法通三甲佇遐來配搭，吼。所以即個是一個也好誒表現。當然咱着信任因，吼。了因也袂曉着教因，吼。所以慢慢佇遐來委任因。最後，謙卑的領袖就以上帝為中心，吼，以上帝自愛，甲別人的利益為優先權，吼，你愛人創代志，你愛幫助人，咱就替伊想，吼，了就會互人得到公正，吼，感受着公正，吼，公平甲尊重，吼，伊會尊重即款謙卑的領袖，所以領袖袂做咧bias啊，袂做偏見，吼。袂做講我孤單聽即個，無愛即個，即個也共苦。所以咱知影咱着放落家己，講領受上帝祝福。要放落啥物啊？放落咱的驕傲，放落咱家己自我中心 （self-centered），咱的 pride， 吼，放落咱的自尊甲面子。有陣啊，咱的即個面子也薄啊，袂要緊，有陣較高淡薄袂要緊。毋免歹勢，所以講放落咱的自尊甲面子，放落咱的控制權，有陣咱愛控制，有陣咱無佇咱的控制，咱愛上帝去控制，放落比較甲怨妒，有陣咱愛看到人較敖，咱愛甲伊比較，甲伊拼，有陣伊較敖，咱閣怨妒，毋免啦，吼。每一個人伊的運勢若比咱較好，咱就對心來祝福因，佇遐來欣賞因，佇遐來鼓勵因，甚至咱願主上帝大大用伊，吼。所以咱無欠因甲人比較，咱做好咱家己的工作，吼，咱的運勢，咱做好咱家己，上帝就歡喜咯。所以也儕代志，咱就退一步，吼。咱就毋免逐項要砸錢，吼，咱就曉交託，種個代志也種物件就學習。所以最後今仔日信息的結論個吼，就是咱學習個主有個較親密的相交，吼，因為咱知影咱家己無夠野，吼，咱就學習負心的態度，繼續追求屬靈的進步。吼，佇 spiritual 頂面就進步，有陣啊毋是 spiritual 呢，有陣啊兼採佇咱的工作頂面，咱的事業頂面，咱佇家庭有啥物就需要學習進步咧，吼，也做方面，吼，咱着謙卑，咱學習繼續進步咱的品格，吼，活出基督，吼，咱有法通佇咱的見證，咱的行為頂面得着人，吼，來為主。做見證來傳福音，佇遐來榮耀上帝名 ，OK， 所以我今仔日的分享到這，多謝大家。